I wanna know， 你信不信？我想要弄你，行不行？离子串多久时间要换？靠，要有声音就换了啊！李斌啊，开高速风大会晃，有什么可以解决？换车啊！哦，你来我这边不是希望听到这种答案，对不对？你是真的想解决吗？你如果真的想解决的话，哦，就是换避震器啊，或者是把轮胎的那个尺寸加大，哦，它那个宽接地面积加大就会比较稳，好不好？但是那个油耗就伤了，然后那个避震器换比较低比较硬，可是这样坐起来就不舒服，是不是不收皮卡？没有啊，就没有遇到啊，遇到也买不下手啊，皮卡现在福特那个新的还很贵啊，那种阿嬷 OK 那个也是很贵，十万以内的车我一直很想要推出，其实齁，我公司的后四分之一的半部几乎被十万以内的车占满，可是依我的标准要卖那种车很痛苦，因为他们都是比较老旧的，所以如果没有经过我们或是科批的检查试车，贸然的拿出来卖，我们会担心。所以哈，这个就是一个很好玩的东西，就是我们宁愿哈，我跟你讲啦，我要卖那种十万块以内的车啊，我一定卖得很快。我可以跟你打赌，上一台秒一台。我一台车如果可以把它压在，不要说十万以内，我压在五万块左右，我跟你讲，上一台秒一台。可是问题来了哦，我们宁愿不要去卖赚这一点点的钱啊，一台车卖五万，我是能赚多少？然后花了那么多时间去检查，还是会有风险，所以我宁愿不要卖。靠不待机，宁愿不要卖比较没事，不是说我没有，不是我不卖，其实陆陆续续有很多的朋友私讯也好直播也好都在问说，啊，你们十万以内的车啊，然后我都直接回答没有，因为我们要去花时间检查整理，坦白说现在的状况没有那么多时间，但是有时间我一定会几台几台 QK 来买啦，因为我知道也有很多人是有这一种低价的代步需求。七五六年的整台重新烤漆还是贴膜好？重新烤漆啊。三缸涡轮引擎妥善率好吗？还在观察当中哦。Fiesta 我上次以前分享过 Fiesta 1.0 的三缸，我曾经卖了大约应该有超过十台，一二十台吧，十多台，我有修过一台的引擎，就是我之前跟原厂有发生一点点的争执的那台，我有修过一台，但目前还在观察当中，还不够久啦，那个14年后才有的嘛，对不对？你看像三缸的涡轮 Swift 是三缸涡轮，好像是嘛，也是这一两年才有，所以我觉得观察期还不够久。引擎角换需要全换吗？说一次全换一万，其实坦白说齁，如果你真的是全部都还没有换过，我们通常都是建议一次全换的。体验拿 2.3 有什么通病？看体验拿 2.3 方向机又漏油啊，或者是说那个排氧感知器啊，哦，还有那个它都是一些，其实我觉得那个也有年纪了啦，所以一些电子感测器的问题会比较多。或许957还 OK， 有没有碰到开大条？没有呢，957现在还很棒欸，还很爽欸。MK2.5 汽油版好养吗？我这边出来的我觉得客户反应都还不错啦。其实我跟你讲齁，很多车你看啦，像我举个例啦，像你们现在大家都觉得哇修得痛快修得痛快，可是我觉得你如果假设你买的是二手的嘛，这个会不会很难照顾这件事情，取决于前一个卖你的人做了多少事情嘛。你到网络 FB 社团找自售，那他可能是换了新车，他把他的旧的二代拿出来卖，2.5 代拿出来卖，那我相信他已经累积了某些程度的耗材啊问题，他不修了他换车他才卖嘛，那他在社团上便宜卖你啊，你说便宜卖你也没有多便宜嘛，价格一定是介于你去车行买跟他卖给车行中间的价格，所以势必你回来一定还有些东西。我觉得哦，网络就是这样，舆论就是这样，你今天你假设就像我讲，你去社团买了一台这样的车子，好，可能也跑十几万公里的 2.5 代很便宜，小事卖18万，你去跟他买9万而已，结果你回来那一些耗材陆陆续续的，哇，水泵浦漏水，然后抓温度掉掐够咯，然后你去修了水泵浦，然后开开过一阵子，怎么没冷媒，冷气不冷，然后灌冷媒，店家又跟你说，你这哪里有漏哦，可能要这个换风箱，要换压缩机，压缩机有漏哦，然后又花了妈几千块万把块又换了个压缩机，开，哇，轮胎也不行了，四个轮胎换掉又万把块，开，避震器抠了，哇，又万把块，等等，然后这一些人他就跑去网路，有没有小恶魔01 PTT 活得精彩修得痛快，妈的福特烂车，我这一辈子他妈的我再也不会买福特了，然后就有很多人就看到这些文章，哦，福特好烂，孩子，事情不是这样子做的，好不好？现在这个资讯爆炸的时代，你们要懂得去区分什么是真的什么是假的，
有太多东西是因为个人的想法观感，每个人的观感体验都不一样。你很简单嘛，我Skoda那一篇，哇，好多人看了，还被分享到 PTT， 然后嘛，有些人就会出来说，哦、我Skoda我看很久没怎样啊，没有小四说的问题、啊，对不对？那有一些人就会出来说，哦，对，哦，小四哥说的他妈超准，我家的什么车哈、哦，买回来就是他妈都是这些问题。每个人感受不一样，你知道吗？像我这个人对汽车的隔音比较敏感，就是我一台车开了。起口口还是风切声特别大声，我就那个声音我都压起来，我听到那个声音我都压起来。那有一些人，我跟你讲，有一些人齁，你给他开 March， 你给他开 Vios， 他觉得不对啊，我觉得隔音还不错啊。啊妈，有一些说，哇，你看我这车上 Boss 音响喇叭多好，刚才有一些他妈的那个路边的那个仿的 iPhone 耳机，有没有59块一对那个，他听了他就觉得音质很好了，对不对？有些你给他真的 Boss 的那个耳罩式全罩式的耳机，他听了觉得干还好 啊这一个五六千块，我觉得跟我家那个100块的差不多啊，对不对？每个人的感受不一样嘛，所以我觉得还是自己试过啊，你自己可以接受就好，不要去听太多那个网络的谣言。那但是毕竟是二手车嘛，那真的就是像我一开始讲，取决于前面的卖给你的那个人，他到底帮你做了多少的事情，就这么简单而已。06二代 CRV 有什么要注意的吗？哦，二代 CRV 蛮勇壮的，我觉得还不错，就除了隔音差一点以外，钣金差一点以外，啊，老车我觉得会遇到的问题都差不多是那样的。Fiesta 手牌白色合理价钱多少？这个没有什么合理价钱啊，这个随便我看网络在卖应该要二三十万吧。Fiesta 手牌又白色呢。我那红色就卖二十好几了，白色应该要更贵。2013马六好顾吗？目前价值的话，马六我比较少卖啊，不过马六应该就跟2013的马三再贵一些些，所以应该会在大约40万。160530好吗？你不知道这一台只要讲到 BMW 都是好车吗？金福，你问这个问题就不对了。BMW 是好车，好不好？不管它多老，它都是好车。但是就是说，你要有心理准备，它的耗材、它的漏油、它的一些小毛病，比如说一些这个空气流量计啊，一些漏油的问题啊，比如说还有那个叫什么水箱啊、水管啊，很容易脆化啊、闭亏啊、爆炸啊，不是爆炸啊，刚才讲没人敢买，爆水管啊。爆水箱啊，好啦，反正就是 BMW， 你只要有心理准备，好好照顾它，它绝对是一台好车啦。哦，我今天上节目才讲伪证的问题哦，他说跑35万触媒会哩哩啦啦，建议更换吗？我跟你讲，触媒超贵， Toyota Altis 零件够便宜了吧，算是这个车市里面算是零件便宜了吧。 Toyota Altis 2010年左右的原厂的触媒，中段触媒一根要19000多块材料钱，所以通常很多都是换带触媒，不然就是把那个想办法把它逼出来，把触媒逼掉，没有触媒。可是会有一个问题，日本车比较不会亮引擎灯，你如果是一些进口车，福斯奥迪双 B， 你等它老了你把触媒逼出来，我跟你讲绝对亮引擎灯，好，因为他们的这个侦测比较敏感。那有些日本车就比较不会，你把触媒拿掉它不会亮灯，但是有一些进口车你光改个管子把触媒拿掉直通就亮灯给你看了。外汇车会调表吗？会啊，现在有一个最新的外汇车调表手法。美国之前我们不是在那节目都有讲哦，有 Carfax， 就是他们的一个完整的一个车辆的保险保修的履历哦，你可以佐证它的里程数，对不对？可是现在流行一种做法，走欧洲线的外汇车进来，因为欧洲没有这样的机制，所以说从欧洲进来的车可以调表调到爽，反正不给钱就不算漂，没查到就不算调，好不好？现在现状是这样嘛。 C3 HRV Kids 小师喜欢哪一台？看我想干嘛啊，我如果想耍帅我就开 C3 啊，我如果想要开车放空我就开 Kiss 啊。 HRV 我是不太喜欢，我不太喜欢它的外观跟它内装的铺陈，我这人是很重。好啦，我外貌协会啦。手牌代步有力，手牌代步有力，双门后驱敞篷土耳其蓝哦，货车不是啊，有力要多怎样车叫有力啊？其实我觉得每个人对于有力的那个感受也不一样，他开 March 久了，我跟你讲，你给他开 Vios 他会觉得很有力真的啊。那你现在要让我觉得有力，可能要特斯拉来了。好，每个人感受不一样嘛，对不对？像你女朋友她之前如果交往的都是黑人，来啊来啊，你来啊，你看看你
多厉害，你来啊，去看看啊。哦，要看他之前是看你之前的感受是怎么样啊。啊，因为手牌车的选择其实就不多了，讲坦白话讲。哦，手牌车选择就那些而已啊。M3 要买92还是46好？我会买46。石头 K 到就暂时先点7咯。哦，点完7之后觉得丑再考7咯。1.0 的涡轮代步有推荐的吗？ Swift 啊， Fiesta 啊。车子被树液滴到后干掉，洗车洗不掉，那 GG 了啊。那个可能要试着用那个去胶水先擦看看。啊，如果真的被太阳晒到嘎掉欸，漆精油被咬掉，那真的就没办法。Bluebird 值得买吗？我想 Bluebird 这个车哦，我刚好最近上架一台，我跟大家分享。Bluebird 这个看起来不怎么样，配备也不怎么样，开起来嘛。中规中矩而已，也还好，也不怎么样。可是这个车齁，它最大的一个好处跟 CP 值就在于什么？价格。你花比 V 甚至比 Vios Artis 都还要再更便宜， TN 啊那些再更便宜的价格，你可以买到还蛮新的年份，然后表现的中规中矩的给你，这个就是它最大的最值得的地方。所以有时候车不能这样看的嘛，你如果要用价钱去看一台车，用配备去看一台车，用安全性去看一台车，用美学去看一台车，其实都有各式各样不一样的结果哦。那Bluebird 这个车子，我觉得它最大最大的重点，没什么好讲，就是价小。以二手车来讲，它就是便宜，你十几万已经可以买到它十年车了。十几万，十年车你知道吗？你 Fit 啦，你 Vios、Artis、你 Yaris、你 Swift， 我想十年车你绝对买不到十几万这个价格。而且它又不是说那种稀奇数很高、零件很贵的那种冷门车，所以掉价很快，也没有，对不对？它就是中规中矩的车子。然后 2.0 的马力开起来也绝对是够用的哦，要电 Artis、要电 Vios 那种路上的。一般基本的国产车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省油 CVT OK， 开起来顺畅、哦、然后隔音也做得也还不错，底盘的隔音降那个自振系统也做得不错，就是中规中矩的车。最大最大的卖点就是在于便宜。马六跟 K14 2.0 建议哪款？哦，这个没有办法跟你这样建议哦，因为 K14 的价格还很高，所以我刚刚讲的，如果把价钱这个因素也放进来的时候，马六不一定不值得买，因为我一直觉得喜美太贵了。老车更建议更换触媒吗？其实通常你如果没有亮灯啊，或没有太多油，其实我觉得触媒会影响你的油耗啦。可是有时候你碍于残值，因为就像我刚刚分享的，你如果真的触媒其实是很贵的，所以通常老车都是拔掉比较多，或是把它逼出来比较多，比较少人真的在换触媒。316/14年价格大概多少？316/2014年应该大概60万吧。这台车好养吗？应该算 BMW 里面最好养，可是我觉得其实 E 系列算 BMW 里面操控最好，虽然我最喜欢的是2系列，但是 E 系列其实你如果有把三道这个因素考虑进去的话，我觉得 E 系列真的是操控是最好。引擎盖里面很脏的灰尘，直接用水枪，你可以这样做吗？ Jimmy， 你去看一下我们的 YouTube 的影片里面曾经有教过怎么自己洗引擎室，那你如果说你有把握的话，你可以学着做，那没把握建议你就找专业的做。要不然我们通常在以前我们觉得比较没有把握的时候，我们都是用湿布慢慢擦就好了。86为何这么保值呢？因为要买的人多就保值啦，比如说你也想买，他也想买，另外他那个人也想买，那价钱就掉不下来咯，跟口罩一样好不好。我跟你讲，口罩现在政府有介入，如果政府现在没有介入，我跟你讲，妈一个喊到1000多都有人买，你信不信？涵阳感知器副厂的建议吗？不建议。我的经验齁，很多老车的一些电子零件，涵阳感知器、曲轴感知器、节气门的什么上面大气压力感知器，有的没的那些感知器我都建议你们装原厂，因为装副厂我觉得失败率蛮高的。除非你能找得到说所谓不是原厂的副厂，就是说你知道它这个感测器是 Bosch 做的，那你去外面买了一个 Bosch 的，但是它没有原厂 logo 的，那有可能是相同的效果。但是你如果做外厂的，基本上这种电子感应器要跟电脑互相联络的这个管道，沟通的这个管道的这个感知器，不建议用副厂。末代马五推吗？推啊，怎么不推？卖到翻掉了，二手车都卖到翻掉了。Swift NA 好，涡轮好，这没有一定的答案哦。可是涡轮的，我坦白说哦，讲个 Swift 啊，我自己有一台 Swift， 可是其实涡轮 Swift 我开起来不太习惯，因为一换手换挡的时候，它换挡的时候，我觉得有点让我怀念起类似像这个 Smart 的那种感觉。CV91.8 VSC 行情大概多少啊？几乎原厂啊。如果要买的话，应该我不知道你是要买还是要卖，然后14年喜美9代，我觉得现在价格应该会要40多万吧。
汽油精每一万公里建议加吗？哎，这个我也不能跟你建议哦，因为每一个厂牌的汽油精不太一样。但是其实基本上没有太多的科学数据可以显示汽油精到底真正的效用有多好，因为通常都只有你加的那一桶油感觉好像有效，可是其实你下一桶油你就没感觉了。HRV 贴隔音条没隔音有差异，干差超多的。HRV 的隔音条有贴没贴真的是有感觉。其实我上一集我 HRV 那集我就讲过了，隔音条是 CP 值很高的一个改装，因为很多车子是原厂有，碍于成本考量拿掉了，所以代表他们知道什么装这个东西是有用的，只是因为他觉得说赚不够多，还是说我只能卖到多少钱，所以我只好去省一些钱起，所以他把它拿掉了。要不然很简单嘛，其实我觉得这是用料的关系嘛。他今天他如果定位这个车要卖给你六十几万而已，他当然就是觉得超过成本的东西他就偷掉，本来一层两层三层的隔音条 A 柱 B 柱 C 柱都有的隔音条他就拿掉嘛，就很简单。那你不用，你花自己消费者花一点小钱把它补回来，其实就是这样而已。因为我们常常在经手一些进口车跟国产车，你会发现那个胶条的厚度、粗度、直径、管径 ABC 柱有没有，或者是这个叶子板侧边有没有胶条，其实都会影响。后筒后车厢盖也没有胶条，胶条多厚其实都会影响风切声。所以我说 CP 值，如果你对于这个汽车的风切声隔音是有需求的，其实隔音胶条是一个 CP 值还蛮高的，我觉得蛮高的 DIY， 而且可以 DIY 的改装。1998 Corona 冷气开着有一个味道一直喷灰尘，类似泡棉一小块一小块，隔音棉啊，隔音棉坏掉了，高摄氏车子加98会比较省引擎比较不会抖，是真的吗？要看你的引擎的压缩比而定。116比316好，大飞哥不是说一定116比316好，应该要看你买这台车你用途跟需求。哦，开快车常开高速常开山路，你喜欢去跑山，其实不一样，需求不同，常不常载人，对不对？你如果会载人的话316一定是比较好。好，东西多少，你想开掀背车还是四门车，所以也不是说建议哪一个一定比较好。我那一天齁，其实在我第一个要分享，就那一天我看了一篇在 YouTube 上面的留言齁，我觉得有一点点的感慨的。我大概讲大意啦齁，因为我没有背起来我也懒得去找。他大意是说从这个小诗哥以前的影片齁，一开始在 YouTube 上面拍摄的影片，然后一本正经的教大家这个怎么判别二手车啊，跟大家分享一些知识啊尝试啊，然后一直到现在齁，感觉好像就很不正经啊齁，好像是这个冷消微啊讲干话啊齁，好像变得油腔滑调的感觉。他的意思感觉有一点像好像我已经这个忘记初衷了齁，不是莫忘中初，是好，或者是他想要意指的说啊，我们有大头症之类的，我是不晓得啦齁。那他就说哇，从小诗的这个频道里的成长过程，他觉得他看到人生哦。那其实我看完这一串留言之后，其实我想了，我这个留言的确有让我思考了两三天。其实齁，这个问题我要跟大家分享，是我一直都很重视这个问题，就是我有没有忘记初衷这件事情。破题来讲齁，今天他意思说你红了，所以你变成好像就大班的样子，你知道吗？但是我现在我要分享的是说，其实不是因为我红了才变这样，我觉得他有一点把这个顺序搞错了。当我在刚开始做这个 YouTube 影片的时候，我的确是像用电视上电视的那一套，然后很认真的来跟大家分享这一些内容知识尝试。那我的确也是思考着要把这些东西传输出去，然后让更多的人知道，然后不会受骗。但是呢，并不是因为比较红了之后我油腔滑调，而是我改变了传播的方式，就是我用了比较诙谐的方式齁，希望大家能在边看边笑之余，对不对，看小诗长知识，对不对，让你天天换知识，对不对，用这种方式以后其实传播的速度更快，人数更多。所以他把这个顺序搞错了，并不是人数变多以后我变这样，而是我换了方式之后才变多，好不好？大概就是这个我要解释的，就是这个。但是呢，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件事，其实初衷还是一样，就是把一些二手车的一些知识啊尝试啊，或者是我自己对于车的一些看法啊跟大家分享，其实初衷没有变啊。所以分享日常生活的一些玩笑啦，或者是一些看法，我觉得也是一种散播这个知识的方法。而且你像我很喜欢有一个，我最近都在看他的 YouTube，
有个以前那个一个补教名师叫吕杰，有没有？我其实很喜欢看他讲，因为我觉得以前觉得哈，补习班老师好厉害，他们为什么可以？为什么我在学校上课这么想睡觉，然后我去上补习班上课的时候，老师讲话我不会想睡觉呢？所以我觉得，是不是说这样子的方式，他的目的是一样的，他一样要教你一样的东西，但是在学校你想睡觉，但是在补习班你不会想睡觉。好，所以我觉得这跟大家分享，我也觉得，因为我也不知道该我怎么该用文字去回答这个提问呐、啊，所以我觉得啊，干脆在直播的时候用讲的，可能会比较能够精准的表达出我想要表达的东西啊。今天刚刚我要开直播之前那有一个收到一个私讯。我有收到一个私讯，他就说他说小师哥，我现在在一个代标的公司上班就是那种二手车代标。那他说公司要求他说一定要把价格PO得很低很低，就是低到比这个车商的卖价还要低很多。那他问我说我是不是还要不要在这边上班，还是说我要换一个比较正规的二手车的公司去上班才对。那我是觉得这样了齁，其实一个工作是这样啊，我常跟我的员工讲，我说你到一个公司去上班，你无非就是第一个要赚到钱嘛，第二你要学到东西嘛，第三你工作的要开心嘛。那基本上这个世界上不太存在有三个都符合的啦。好，我觉得是这样，那太美好了。但是至少你学不到东西，你要赚得到钱或愉快，你至少要一到两个条件符合，你才有可能留在这间公司嘛。所以看你抱什么心态，你如果在这个地方上班，你觉得说你学得到东西，但是你不愉快，但是你赚得到钱，好，符合两项，我觉得你也可以继续做啊。那你如果觉得你钱也觉得没赚到啊，你工作的也不愉快，因为他说他觉得常常要用这种方式，然后骗客人来了之后才说啊，我们是代标的啊，我们是帮你标怎么样，然后再去圆这个谎，他觉得你觉得这很痛苦，你就不愉快嘛。然后结果你只学得到东西，那也要看你有没有很想学这个东西啊。我举我们店里面的一个伙伴叫阿汉的例子啊，我们阿汉他之前其实有在其他的二手车行有上过班，那他就是觉得说他卖一些车况差的车子给客户，然后他每天他都提心吊胆，他电话响，当他的电话响了之后，他就很担心是客人打来抱怨或者是客诉，然后怕接了电话会被人家干掉，或者是成为人家口中新闻上面那些播报上面讲说有什么二手车商在哪里骗人，他很担心他成为这个新闻上的那个骗人的人，那他觉得这样的日子他过得很不踏实，所以他来我们这边上班。那当时其实我们阿汉要来上班的时候，其实店里面我们有些人是持这个反对的意见，就说啊，这个人他去那边学过这一些手法骗人的东西，来我们这边真的他会不会来骗我们的顾客，好，也许有这种疑虑。那当时我是觉得说，其实我喜欢他这样的故事，因为他知道外面的车商是怎么去隐瞒车况或者是去怎么赚钱，他就是不愿意做，所以他来我们这一边。那我觉得我的理解是他反而会更珍惜这样子的一个上班的一个环境。好，那的确来了之后我给他很多关心，那我发现说他做事情也很认真，而且我相信以我观察他跟他每一位客户的互动，安很认真哦。他比如说他到了彰化，那我们上次不是有 po 一个野马的照片吗，对不对？那他就觉得说我有教卖过一台野马到彰化，那他就会去他的面店，对不对？吃个面，然后问他车开得怎么样，跟客户成为朋友。好，那就我这人我其实不太跟员工聊天讲话的，但是我都在观察 ，I'm watching you， OK， I'm eagle eyes， OK， 所以我会去观察他们跟客户的互动。那我觉得他还蛮享受在这样子的一个工作环境里面。其实我们常常这样啦，我之前我讲了，像我现在放在上面这个商标，对不对？这也是我们的顾客啊，好。那之前我们卖到一些客人在餐厅上班的啊，好，那只要他们下面有跟我们报告，我们就说那下次我们聚餐就去那餐厅吃。上次一个客人我说我在十分瀑布放天灯平溪在卖霸丸的啊，我就跟我老婆说这个礼拜天我们来去平溪走一走，他就去跟他吃个霸丸。我觉得这样子的互动，他上班起来既开心，那如果又赚得到钱，好，那当然他无时无刻又觉得他有学得到东西，那这才是一个最好的一个上班的环境。好，那我是觉得说，如果说这样子的代标的一个流程啊、手续啊，你在这个地方你学得到，
那学到就 OK， 学到以后你用不用是你的事情。就像我哈，我在自己开店之前，我待过承德路，好，台北是卖车最多的地方，对不对？台北歌舞伎町有没有二手车的歌舞伎町？哦，我也待过这个新庄的新北大道，以前叫二省道嘛。什么样的手法我们都学过，我们都知道怎么去唬人，怎么去po广告吸引人，怎么去用一些手法，我们都很清楚。但是用不用是我的事情嘛？那我既然选择我不愿意用，我想要用一个最正面的方式，最客观的方式来跟我的客户做买卖，那我既然选择了这样的做法，这样的路，那我就一直走下去嘛。所以我觉得说，我回应今天私讯给我这位朋友了，你如果今天对车有兴趣，不管你是在中古车行还是代标的，或是你学到的是好的还是不好的，那学到了之后，你了解流程，了解状况之后，以后你用不用你自己选择。好，但是我不会去排斥说，哦，你不能学，哦，你不用去学。所以这个也跟大家分享一下说，确实其实是存在着这样子很多的这一种行销的手法，广告的方式，因为他们就觉得说，我如果没有把价格看得很便宜，你不会来。当你在网络上 list 出来这些，你怎么知道你要去看哪一台？大家都50万的时候，那你要怎么去选择你要跟谁看？每个都不认识。当这个时候我们如何确评重选，让你来跟我看车？所以只好别人都 po 50万，我 po 38万。我跟你讲，贪小便宜是自古不变的道理。你看38万一定会，也许会有一半的人觉得你是胡烂的，但是一定会有一两个人会冲着你的38万来找你。当他来找你了之后，那就是你这个业务话术的训练，你的表现，你怎么把它转成50万，你怎么努力的说服他说38万是不对的价格，你要跟我买50万。但至少你有接触到客人，其他的那些po乖乖的刊登50万的人没有机会接触到客人，大家凭运气，运气好的接到一个客人，但是38万的客人一定比50万的客人还要多，好不好？大概就是这样。好啦，大家晚安啦，下班啦，爱滚啦，拜。大家晚安。